天地之初，上帝创造了万物，也包括我们人。我们中国人曾相信人是天地生养的，上帝创造人的时候是按照他自己的形象，所以我们每个人的身上都有上帝的影子。所以可以看出，上帝所创造的这个世界，人是最重要的，也就是说他对我们充满了爱、怜悯与仁慈。他自然更会了解我们的需要，给我们以无上的关心与抚慰。他不仅关心那些在学校里积极进取但对前途尚有彷徨的学生，也关心那些在社会上想建立一番事业的年轻人。同时，上帝的爱护也顾及到了那些在山里为每日的所需而辛苦劳作的山乡人，那些为了子女将来过上好生活而正在辛苦的父母，还有那些想在生活中寻求人生更高目标的人。在上帝的眼中，我们每个人都是同等的重要，同样也都很特别。上帝给我们的爱就像是父母百般呵护摇篮里边熟睡的婴儿，也好像父亲会给他的孩子最好的东西一样，天父也是要给我们以最好的祝福的。上帝这样说，我对你们的计划就是帮助你们建立一个好的希望和前途。要知道，上帝是来同我们交朋友的，而不是强迫我们去做什么。作为朋友，我们能对我们的友人怠慢吗？我在很小的时候啊，我是在农村长大的，在那时候呢，我对这个自然呐、和自然界这些小生物呢，都有非常深的感情。我认为呢，任何世界上这些所有的生命呢，都应该那个生活在一种和谐的环境里头。但随着我年纪的增长呢，我逐渐认识到，世界上的好多事吧，并不是和谐的。我们每天都有战争，有人死于这个人为的灾难，这样呢，我逐渐地意识到，世界并不是说像我，孩提时想象那么美好。我开始，探索究竟人生怎么样生活有意义。后来啊，我就当了一名这个。我就上了一所大学，是一个理科学生，我们都知道，作为一个理科学生呢，他学的是自然科学，自然科学呢，当然要，最基础的科学就是物理学了，物理学的奠基人呢，我们都知道，是，伽利略和牛顿。而我们每个人都知道，那个，牛顿是我们当代最伟大的这物理学家，他奠定了现代的这个物理学的一个基础。所以呢，当我这个学理科的时候呢，我就想怎么样这个能通过这个物理学这个逻辑或者这个。推理的方法能让人呢，明白更多的真理，使他们能够通过这个理性的这样的一种思维吧，来明白这个怎么样互相爱，而不是通过个人的感情、个人的爱好来对待这个人。而我在这个
读了好多书以后，我就开始想，那个有没有这个这样一条规律能解释人生的，但始终我没有找到圆满的答案。后来在一个偶然的机会，我遇见了一个非常有爱心的朋友，他到泰国帮助那里的从柬埔寨和泰国来的难民，他非常有爱心。这个朋友这个所作所为对我触动非常大，我于是就想，尽管有些人在我生活中我看到了观察到了，嘴里喊着怎么样爱人关心人，但他们实际做的呢却与他们所说的呢截然不同。所以说从我这次偶然遇见这个人呢，我开始认识到世界上确实有爱人的人，确实有把他自己的全部身心全部身心和精力及他生活的这个出发点放在这个对人关心对人的爱上。这样我就认识到了世界上确实有真理。后来我发现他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他成长在一个基督教这个家庭的生活环境里。所以呢由这开始呢，我就渐渐认识到了这个宇宙的真理。这就是在圣经上显示给我们人的金钱知识地位，这样都不能使人心里平安。所以我认为呢信仰基督能改变人生，能够改变我们现在目前大多数人信仰的这个物质利益主义，而能从更全面的这个角度去看待我们这个世界，使我们这个世界呢每个人生活的这个更圆满更有意义。同时呢由于认识上帝，又使我们能认识到金钱享乐主义并不是这个最好的人生观，最好的人生观应该是有良好的基督信仰。我认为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每当我们听到这个有关基督信仰的问题时候，我们不要简单的否定它，好像有一个门没有开我们就轻易把这个门关上。我们根本不知道这个房间里有多少真